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娱乐火线哥，好听的音乐分享给大家。近日 ，B 站迎来14周年生日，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庆祝活动，并邀请到了周深与日本歌手美依礼芽参加了联合演出。这让一直很期待周深和美依礼芽合作的网友们高兴不已。两人合作了一首动人的经典歌曲《为民光明》，好好听啊，声音明媚且治愈，让现场观众大呼过瘾。两人都是白色系搭配，特别的清爽，再搭配上唯美梦幻的舞台，可以说是封神名场面。两人配合默契，歌声温柔动人，现场观众随着歌曲的节奏轻轻摇摆，沉浸在歌曲所带来的美好氛围中。不少网友直呼：“我的天哪，两人音色太配了，真的是神仙合作。”在演出的过程中，两人的互动也特别可爱，他们一起在舞台上吹花瓣的画面好可爱，让观众们感受到了甜蜜的气息。随后周深感言与美依礼芽合作非常开心，并带来了一首生活总该迎着光亮的歌曲，并祝 B 站14岁生日快乐。演唱结束后，现场观众报以热烈的掌声和欢呼声，对两位歌手的表现赞不绝口。他们的互动让观众感受到了甜蜜和温暖，他们的歌声让观众感受到了音乐的力量。期待他们以后多多合作，为我们带来更多的乐趣和惊喜。喜欢的小伙伴点赞转发和关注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